来看特斯拉在中国的去年同期销售数字相比，现在一口气暴跌了94%，包括房子，包括其他的车子，状况都是蛮惨的。他们在4月份里面的总体的那个车子销售下滑36%，房子下滑60%。车子里面的受害者，你刚刚提到特斯拉、通用、福斯，还有那个你上，还有 Toyota。这样的车，那你讲特斯拉，因为在上海，那个马斯克就爱上海嘛，因为他1/3的车子是卖国外，2/3在中国。因为主要那个锂电池的50%，全世界的那个产能是在中国，所以必须要靠的这个产品。好了，4月份总共卖多少辆呢？1512辆特斯拉，包含那个 X 跟那个 Y 的，好，3的了哈，3跟 Y 的系列的。然后呢，它在3月份卖65000辆，差高涨8%，在去年的时候是94%，结果跟上个月比是差98%。你要想过买？加的物件，因为封锁了27个城市，加上3亿人口，你想看供应链出问题不？电子零件、汽车零组件，等等都出问题啊！封城封到变疯子的城，还有笑的对，过来啥变成鬼城了哈。咱说鬼城来到刚刚提到的是上海部分，另外一个他们的很重要广西哈，因为这几年大家比较认识是有个瑞丽在卖玉石卖得很有名，但是还有一个王牌小镇叫东兴镇。东兴镇差一条河就跟越南遥遥相望，它有一个竹山港，黑马有没有变国际城市哦？而且它有130几家来这做医疗用品、电子零组件，哇，没嘛叫后尾。结果这2年封下来，总共20万人口跑掉的剩下7万，而且继续封。我们刚才提到里面哈，他们还举个数据哈，就是说刚刚提到那个上海竟然有人哈这样封下来40几天哈，总共平均花了8万多块在买菜。8万几块你台湾嘛，叫恐怖代志呢。所以这个王牌小镇在这里面已经也变鬼城了，马不多啊，而且还不能到广西其他的城市走，东北赛，你得乖乖地出了对吧？所以连这样一个边际的一个边防的一个不是小城市，它已经被副县级了，已经没属这里关啊，这里小镇啊，就得关。过来最近发生一个重要事情，在4月29号，湖南长沙的这一个。望城区的叫做雷锋大道发生什么事情？因为那个当时隔第2天要5·1的年假了，结果出现了一个影片，就是这个长沙的这一个所谓的违章建筑，本来要盖6层楼，盖到8层楼，里面有咖啡厅、有饭店，还有包括什么？包括自住，所以他们叫自建屋。这个自建的出现什么问题点呢？就是因为在那一天里面准备要休假了，所以里面总共死掉53个人，获救10个人，其中大部分听说是长沙医学院的学生。中国大陆现在开始要做什么事情？就开始查，查这个一栋一侧，而且要全部排查。我来跟各位报告一下，刚刚陈在提到核酸检测，我发现中国大陆根本他们的官员就是利用这种核酸检测，利用这一种所谓的封城，利用这种的这个所谓的检查方式来中饱食囊。你要看他们在这个最近流出来一个例子他们的官员在上课要说你要特别小心不要戴名表，不要抽名牌的烟啊，不要穿名牌衣服。你跟谁约会，请不要在微博。最重要，你看到寻花问柳。有没有寻花问柳不要写日记，写日记的不是不可以去，是不要写日记，不要留下痕迹。你讲你去你开查某你给丢掉，嘴巴。你别猜下出来。所以中国真的是进入了锁国的一个状况，究竟会付出多大的代价呢？廷辉，对，最近发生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就是中国的移民官在机场然后他在盘问你的这个出国动机是什么，或是你入国的时候你从哪里回来，那你在那边在做什么事情，那你回来要干什么？然后如果说你的理由不充分的话，他现场竟然把你的护照剪掉，然后呢剪掉之后要干嘛？就是不让你再出国了嘛。那为什么呢？那重新申请很累对，他有几个案例第一个案例，比如说有人从缅甸回来那缅甸回来的时候，他海关就问他说：“你这个你去那边干嘛？当然做生意嘛那回来的时候，他说回来我是要回去照顾我爸爸，我爸爸生重病所以我必须留在这里一段时间了，没办法走。他说好，那你就可以过了。那旁边后面排了一个加拿大回来的他说你去哪？我去读书嘛。那读书的时候，那
你现在从哪里回来？为什么要回来？他说因为这个疫情发生嘛，干脆回来之后也可以上线上课程嘛，也不用到那边去上实体课程嘛。结果他就说，那既然可以上线上课程，你就为什么要上实体课程呢？你以后就不要去加拿大了，就把护照剪掉，然后就没办法去加拿大。所以这种事情啊，凸显出一个概念，什么概念？就中国它现在啊，它有人分析了这个现象是什么呢？第一个。现在中国大陆各城市都发生这个疫情的情况下，就不让你跳船嘛。那有钱人的话，通常会出国的都是有钱人嘛。那如果你这个年薪在李克强讲那个一个月1000块以下人民币的，这帮人怎么可能在买机票？而且现在机票那么贵，对不对？所以你如果说因为这样子的情况之下，你是不是要跳船？那你不行啊，你要共赴国难啊，不是吗？你要跟祖国在一起啊，大家一起这个做 PCR， 大家一起做快筛啊，对不对？啊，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啊，因为他怕什么？你出去之后，西方国家现在不用戴口罩的，或者是说希望到处可以这个正常活动的，就会相互做比较嘛。那他就开始骂了，那网络上就写啦，中国烂啦，中国怎么样啊？啊，所以这个事情来讲，做中西比较。第三个情况就是什么啊？你出去会不会带一大堆钱出去啊？现在中国大陆它缺钱，你知道吗？那人民币啊，现在人民币还是会继续贬值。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中国大陆它的那个经济状况不是很好的情况之下，然后很多的外资都要撤出，那巴不得说带人头，一个人头就带一些出去，人头带一些出去。所以这个外汇管制本来就是在强项啊，所以他很怕说，这些人来来往往出去之后，就把整个钱带出去了。所以3个理由的情况之下，他现在要做大量的管制，他这种管制就产生刚刚你看到这个现象，上海浦东机场没有那个飞机，我刚刚再查一下我刚刚看到附近是有6架飞机没有错，在天空飞，但是其中3架是 cargo 是货机，它不是载人的。然后另外1架是什么？过境而已，是从别的地方要飞到东京去的。还有1架是什么？是新加坡要飞来的，但是新加坡飞来的怎么这边绕也还没下来，不知道为什么。那所以看起来的一个状况就是说很惨啊，就是说它的不只是人员流动的问题还有那个未来观光业啊，未来怎么样啊，这些东西会造成它的更加严重所以我们看到。我回忆一下，其实以前他们本身就有做人员管制的，不过人员管制没有像现在那么的强为什么呢？像以前我们跟他们大学在交流的时候，他们大学教授跟我们讲说，他们1年只能出来2次而已。为什么只能出来2次？也就是说学校管制说，他们怕说以后叛变或干嘛的，所以他不敢，就是说放行太松，所以他们出来1次2次呢，就要去选，哪一个国际研讨会是对他们最有帮助的，他们才去参加，他们要慎选。那如果是校长呢？校长你要跟国外去签什么 MOU 啊，签什么合作备忘录这些东西可以放宽，但是每一次呢要出去之前。1个月前就要开始缴报告了，你为什么要出去？你的行程是什么？你要跟谁见面然后回来的时候你要干嘛？然后回来也是要缴报告。所以他们整个出来跟回去的那个行程非常复杂。就是原本出国就是管制，对，没错，不方便的。教授1年就是2次的 quota。对，一个大学教授只有1年2次的 quota， 好，那用完就没了。你要再申请的话，很不容易过。那因为你过的话，那其他人怎么办呢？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不只是从过往这种军公教人员，他们军公教人员的管制，到现在一般平民的管制，管到现在这个情况，竟然会把人家的护照剪掉。那如果更加上你身上有什么绿卡、有枫叶卡、有什么樱花卡这一类的，就是外国居留权的，甚至于把你外国居留权的居留证把你剪掉。为什么？因为他问题是这个东西人家其他国家发的又不是你发的，所以你竟然就把它剪掉，所以这是很恶霸的一个政府啦。